长竹竿通到底，游客揪团体验南投鱼池乡投射活盆地独特的草泥炭区。体验区的后方一栋三层楼气派农庄，隐身在高耸树林间。它里面都还有东西，对，那些窗帘，对，它现在没人住了，没人住，不可以住，没办法住，没办法住，危楼危建了。2017年6月，典雅别致的农庄顶不住暴雨袭击，位移下陷3公尺，二楼变成一楼，不止遭遇水劫。2015年2月，木屋也曾遭祝融之灾，挡不了天灾，无限期停业，至今超过3年。目前它是一个危楼，一个斜塔，但是也是一个可以让大家可以有一个醒思啦，这就是一个大自然的一个反扑的力量，这样子。导游每当把游客带来此处体验活盆地，会一起介绍倾斜15度的台湾比萨斜塔。地主说，当初楼毁塌是错误排水下的一场灾难。不过外人眼中险象环生的危楼，屋主再三保证没有倒塌疑虑，没有危险性。所以我请土木技师来过，他那个倾斜度并没有增加，都是稳定状态。周遭也没有其他住户或是人可以进去，这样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南投县府建设处表示，农庄属于私人场所，所有权人需维护建筑物结构，若涉及公共危险或他人生命财产安全，需负起责任。三立新闻吴坤宇南投报道。